好，那北京到底会不会成为第二的这个武汉呢？武汉第二啊，因为呢，北京也爆发了这个逃亡潮，有北京的市民就说他不相信官报的这个数字，他说的根本就有隐瞒，实际数据他们的感觉应该是大十倍之多。还有北京市民说呢，明明就看到殡仪馆每天都在烧染疫死者的尸体，根本就烧不完。还有网友呢自己说，哦，还好早早逃离北京哦，算是再一次的躲过了一波的疫情吧哦。好，另外呢，武汉大学医学部的这个病毒研究所的这个杨占秋啊，就讲说呢，北京的这个新发地发现的这个病毒传染力，可能要强过武汉华南海鲜市场的这个病毒传染力非常多哦。另外呢，北京的这个疫情现在已经扩散到至少三省了，包括辽宁、河北、四川三省呢，都出现了跟北京新发地市场相关联的这个病例的这个确诊哈。另外呢，北京来往密切的河北保定呢，也宣布进入暂时的防疫状态哦。连河南的郑州农产品的批发市场也突然关闭，大家都在纷纷揣测是不是也被这个疫情感染到了。另外呢，大纪元就报道说，根据这个中国媒体的报道显示呢，至少有十多个省市呢都警告市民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要前往北京哦。还有更多的地方呢，现在是全面盘查北京相关重点地区的这个往来人员，现在呢全部都要来进行隔离哦。还有这个媒体的这个政治评论员表示呢，一旦疫情加重，如果连中南海的高层都逃离了这个地方，这个中央集权还会存在吗？情况如果恶化的话呢，有不少的这个北京的这个政治评论员认为啊，全国各地呢都会各自为政，到时候会全面隔绝北京哦，从地方包围中央，这个简直就是改朝换代的前奏曲嘛。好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北京现在的状况。来问一下这个学伟啦，北京这一次这个第二波疫情看起来似乎真的不妙哦，甚至呢还有这个传染病学专家认为，这一次北京新发地发现的这个病毒传染力可能是以往的十倍啊，这个很恐怖哎。其实这个北京第二波的，不要说北京，是中国大陆各地第二波疫情的时候，其实钟南山在5月17号，大家可能没有注意到，他那时候就已经预测说中国将会爆发第二波的那个感染，而且那个爆发一定是比之前这一波更加凶狠。可是我在讲这个。北京的疫情之前，我还是要讲一下韩国瑜了哈。刚才我们有上一张的那个电视墙里面有讲到说，韩国瑜现在前程中，对不对？陈前中，对，而且要洗白，说真的是在洗白，没有错。而且你说郑兆新讲的东西啊，他说单飞不解散了，对不对？现在虽然是单飞走出去了，可是没有解散呢。对，而且他告诉你说电子化韩国瑜啊，就比如说韩国瑜的本人不是这样，所以接下来的话，那个时候之前的新闻局长也是。也是那个什么宣传不利啊，那既然个真实的韩国瑜你没有表现出来，你都让人家看到不好的韩国瑜，对不对？而且你那个时候应该用替身啊，你怎么可以让他中午的时候才坐车出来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就跟你讲说哈，其实他现在就开始要擦脂抹粉了，对韩国瑜。可是我觉得哈，我一直认为啊，韩粉为什么今天韩国瑜还有一个力量在这边能够出来，你知道吗？我用一个吸毒的来形容这个韩国瑜这个韩粉啊，吸毒其实通常有三种情况，很多人是一开始说看到毒品他就不碰嘛，对，这还吸两这比赛崩，对不对？那有些人说啊，吸一下也不会怎么样，我吸看看，啊，吸了就屌了呀，对不对？对，啊屌了，可是他吸到一半，他觉得他身体开始坏了，像之前有那个人吸了之后会尿失禁嘛，要包尿布嘛，所以他就从此就隔绝，他吸到一半觉醒了，对不对？对，那很多人到最后他吸到的等于尿失禁，买继续输啊，对，输一直输。你不觉得吗？而且你知道，他现在就是很多还有一堆人到目前还在吸毒啊。可是吸毒人有个特性，就是你只要一阵子不喂他毒的时候，哈，这些吸毒的什么事情都干得出来。所以我就跟你讲说，现在给你挡一阵子之后，等到我昨天有预测嘛，韩国一再出现的下一波的话，他讲话一定更辛辣，哦，一定是言辞更辛辣，他一定要开始批这个批那个嘛。对。所以就跟你讲说，哈，很多事情我觉得韩粉真的哦，你让台湾一直存在这个韩粉是最大的问题。我一直希望说哦，韩国真的说，大家也希望说，像李彦秋说韩粉要聚集起来不可能啊。可是我就跟你讲，就是有那个动能在那边呐。你动能底下行啊，像之前有人就，我是觉得哦，这件事情真的要靠国民党内部或者泛蓝的老百姓的群众自己要觉醒。对。之前网友就有在讲说哦，看到韩国瑜的起落，好像 NBA 的世界篮球赛哦。第一节韩国瑜出现的时候，哇，明星球员一人救全党，对不对？那第二节的时候变成全党救一人了，因为那时候选总统的全党救一人。那第三节打到这个时候，韩国瑜一个人是一党毁一人毁全党啊。那到最后大家觉醒的时候，是全党毁一人。对，所以到底你
你国民党可不可以提早一点哦？到这个时候你就切割掉，就不要让他上场了嘛。对，你不切割，你高雄市市长怎么补选？下半场第三节就不要让他上场了，还让他一人球毁全党。所以可问题是现在国民党为什么还有这个势力？因为里面还有很多人一直讲说，包括什么要找韩国瑜来改革党啊，对不对？要高雄补选啊，要参考韩国瑜的意见呐。对啊，我讲这些人是真爱真笑的，他个派爷吸毒吸啊怕带爷，我没有骗你。好，那我们讲回来中国大陆的疫情好了。我刚才讲说钟南山，当然五月十七号他就预测，你看这个画面的时候，哎，这北京街道呢，北京丰台区天子脚下，你知道吗？一整排救护车哦。对啊，还规排，你知道？这救护车、公安这样，哦，而且这些车子怎样？他直接就是这样子。我们昨天不是看到很多人，我们刚才看到画面嘛，对，不找一堆人到那个体育场里面去那个测试嘛，筛检嘛，那筛了之后有问题的就直接就送去隔离了。现在新发地批发市场左右，你看，我们刚才不是讲说什么那个敲门，大盘查有没有？敲门行动大盘查嘛。哎，现在在摸嘛，哎，这个讲真正，那无小心看到，你就是阿飘的，你知哈？都拢穿白色的，啊，规阵你看。真恐怖呢！这个镜头全部都是车子，都是真的穿防护衣的呢。所以你看北京这个样子的话，是不是又让我们想起来当初是不是在复制当时的武汉的状态？对，我跟你讲，很多人还很庆幸说，哎，那个北京在封城之前，现在北京已经很多区都已经封城了。啊，他们居然还幸灾乐祸，你看都早早逃离北京啊，算是再一次逃过一波疫情了。所以北京的疫情有没有很严重？当然很严重啊！哎，这个新发地批发市场很大哎，而且我跟你讲，这个新发地批发市场，我跟你讲，整个北京地区的那个蔬菜食材啊，那个什么肉啊，什么东西肉类，全部都是新发地这个地方批发市场供应的呢。所以你想看多大的地方？我跟你讲，连习近平、李克强吃的都是从这边来的。哎呦，所以我就跟你讲，起码出来。所以我刚才一开始的北京，他觉得说问题这么严重，有没有？他就开始要甩锅啊。对，他甩锅给三文鱼啊，就是鲑鱼啊。他觉得外国来的。我跟你讲，他要甩锅之前，啊，后来又说什么砧板啊，什么刀子啊，什么东西，可能有感染到这些武汉肺炎。其实我跟你讲，自从他们要开始甩锅之后，哦，很多鱼跟海鲜就表示哦，哎，我们鱼类是。有心没有肺啊，对不对？你肺炎也算我们的啊。那个砧板跟刀子就讲说，我更可怜，我没心没肺，连我都有事这样。真的，我就跟你讲说，这个甩锅甩啊。那当然，那个张善存今天有出来解释嘛，说可能就是因为你进口的鲑鱼啊，那鲑鱼可能当初在产地的时候就感染啊，因为有冷却剂，所以它可能保持久一点。啊，病毒量，可是那个病毒量也要很大才会感染到那个。外销的鲑鱼嘛，对对所以我觉得说中国大陆自从他之前的那个隐匿疫情的习惯的话，那大家都在甩锅啊。那现在你说是三文鱼是从挪威来的，对？那人家现在也讲了，很多那个卖鱼的就告诉你说，我们根本就不是进口的鲑鱼，我们是用淡水的红鳟鱼啊。所以你看，那根本就是骗嘛，上下交相贼，这是这个国家的特色啊。那我跟你讲说哈，现在接下来。很多东西全部都抛弃，所有抛那个批发市场的东西啊，不仅只有新那个什么新发地批发市场，现在很多东西都丢掉。那可是你有没有发现？哎，今天有一个最新的消息啊，那个北韩有没有？对，他那个新开展新开发的那个园区有没有？他们就是主要就是北韩的里面的一个经济园区嘛。他们那个两韩的那个办事处有没有被北韩传出来，像是把它炸掉夷平了呢？那我就觉得说北韩，他为什么趁这个机会出来作乱？除了当然说他内部说现在最近金宇镇出来一直呛虾嘛，对南韩讲说你那个脱北者一直发传单，一直说我们的坏话怎样？所以我要，哎，你没台没机，文在寅对你北韩很友善啊，你怎么会突然间跑出来那个金宇镇去骂南韩说要开战？而且今天就果然传出这种。好像动武的消息出来了。对，那这个时候是不是因为他们听到了北京有什么疫情的事情？哦，对不对？而且说实在话，为什么美国那个三大太平那个什么航空母舰战斗群，对，全部都聚集在西太平洋？你觉得这是没有一些蹊跷吗？对，这些国家没有听到一些消息吗？所以为什么蒋介石现在要约蓬佩奥见面？对，哎，蓬佩奥是美国的鹰派的呢，是主张要把你中国打死打趴的呢。对，你现在去找他的话，人家就传出来说，你现在后续观察为什么？
因为他们现在开始要冻结你中国大陆很多人的资产啊，你包括那个谁，那个韩正跟汪洋，还有夏宝龙的资产，全部要冻结，而且要公开你的资产。你知道其中有一个汪洋，汪洋是负责统战部的，统战经费的呢。那里面有多少黑钱在里面？你现在把它公布出来的话，那个统战不就毁了吗？你之前不是还在大外宣吗？那个华春莹前几天不是还在对美国指指点点？而且现在公布啊，美国现在把你冻结这些资产之后，你看吧。之前那个五毛不是我们一直讲五毛讲了很多年，对，前一阵子还替你们高兴说涨价涨到七毛八毛，现在传出最新消息剩两毛而已，所以我就跟你讲说，哎，而且中国大陆真的现在内部问题真的很大，他们现在电商网站有没有，竟然要查三年前的税那个税，哦，有人查税查到三年前嘛，而且你现在以前流水账那个是三年前的，全部都要补缴，补税还要缴滞纳金呢。所以这个国家真的穷疯了嘛？哦，对不对？而且穷疯了，而且到现在目前为止，北韩这个时候的话又出来，他一定是知道老大哥内部出现了什么事情啊？对不对？所以今天又爆发这个北京这种疫情，哎，扩散这么大的话，而且中国大陆你不要讲说这样啊，中国大陆其实问题还很大，包括吉林省有没有？现在都有讲说有蝗虫、蝗灾已经在吉林省出现了。对，每平方公尺就到我们地上这个瓷砖这么大，五十只蝗虫，哎，哇，对不对？可怕哦。那我们之前讲说淹大水啦，什么乱七八糟不讲了。对，所以就跟你讲说，哦，北京现在疫情再起的话，就表示你之前对这个哦很多事情的管控，它的疫情的说法哦，完全都是隐匿。对，那你这次北京在天子脚下，你再隐匿没有关系啊。你只要等到中南海开始撤退的话，我就跟你讲，你中国大陆这一次真的洋相出大了。